第二線控制者，第三線 Empire， 第四線澎湃龍盤啊！賽事咧即將開始，時間咧交俾我哋嘅起點裁判。賽事咧啱啱已經開展咗啦，而家進行緊嘅係第23場賽事，由朗城工程有限公司贊助男女子混合邀請賽銀碟決賽賽事。離岸最近嘅係第一線風華三院 B 隊，第二線控制者，第三線 Empire， 第四線澎湃龍盤啊！係啦，我哋咧賽事即將進入中段啦。在我們終點望出去呢，暫時見到呢四隊呢都非常之接近啦。二線的呢會是控制者暫時有領先緊啦，跟住呢就會見到三線的 Empire。 好，我們元朗的一眾健兒呢一起為我們四隊隊員呢打下氣喎。我們見到呢第二線控制者緊隨其後的呢是 Empire。